请你找一个安静的位置，你可以选择盘坐或是金刚坐，双手轻轻搭在膝盖上，让肩膀下沉，身体完全放松，轻轻闭上双眼。请你将注意力放在呼吸上，吸气时，感觉空气带来新的能量；吐气时，将紧张、怀疑与压力慢慢释放。请你将注意力放在呼吸上，想象你正站在一片辽阔的北方大地上，四周静谧，覆盖着厚厚的积雪，天空深蓝，仿佛没有边际的大海。空气有点稀薄，但清新纯净。世界安静的几乎没有声音，只听得见你稳稳站立的呼吸声与脚下的雪微微呈现。你抬起头望向天空，刚开始夜空极静暗淡，只有星星在远处微弱闪烁着。忽然一道几乎难以察觉的光划过天际，那是一道极淡的青绿色气流，像是一条呼吸般的光线。它缓缓扩散，不断的变化，似有若无的流动着。请你静静看着，无需追逐，只需要允许它从无到有，从微弱到明亮，像是你内在的某个遗失已久的部分正在苏醒。极光开始聚集、旋转、延展，一道、两道、三道，如同舞动的丝绸，在夜空中渐渐展开，直到覆盖整片天幕，仿佛天地在这一刻连结成一体，而宇宙则用光安稳地接住了你，无论你身在何处。请你在极光之下轻声对自己说，我来自大地之母的怀抱，不论她的样貌、距离或沉默，它永远是我存在的起点。我愿意让它回到它的位置，也愿意站稳我自己的位置。在极光帐幕下，你能感觉一股沉静、稳定的能量，稳稳地承接着你。你不需要转头，它一直都在你的脚下，温暖、深沉、坚定。
她是大地之母，无论你曾经如何漂泊，她始终在这里支持着你。请你在心里默念：谢谢你，大地之母，谢谢你将生命给我。从你而来，我有了踏上世界的力量。今天，我选择承担我的人生，我已经拥有成为自己的能力，我一定会过得比从前更好。感谢你一直都在。现在，你感觉自己站得更稳了，脚下的雪地不再是冰冷的阻力，而是稳定的承接与支持。你看见前方极光指引出一条淡淡的光路，像是你的道路正在被允许、被照亮。请你对自己说：我不再等待别人成全，也不再拒绝自己的行动力。我已经领回大地之母给我的那份力量，稳定、明确，可以前行。我已经准备好往前走。请你再一次深深的吸气，吸气时带入这份连结与信任，吐气时释放过往的纠结与无力。慢慢动一动你的手指、脚趾，带着极光与大地之母的祝福，缓缓回到此时此刻。当你准备好，再轻轻张开眼睛。现在的你是稳定的，是圆满的，你是被支持的，是准备好随时能前行的。请你双手合十，低头，食指指尖轻触眉心。我们感谢大地之母无私的爱。